在台湾桃园国际机场的候机大厅，一位来自中国的空姐突然失声痛哭。这是她8年空乘生涯的最后一班航班。望着人潮涌动、灯火通明的桃园机场，她忍不住想起了如今冷清荒芜的北京首都机场。经济不行了，飞机不是坏了，是没人坐了。接下来我会用第一人称来讲述这位女士的经历。我叫林晴，今年30岁，来自北京。在成为一名空乘人员之前，我曾幻想过无数次飞向蓝天的样子，穿梭于云层之间，俯瞰世界各地的风光，与来自四面八方的旅客交谈。这个梦想支撑我熬过了严苛的培训，也让我在8年的飞行生涯中保持着微笑。然而现在的我却站在公司人事部门外，手里攥着一纸通知单，双腿如灌了铅一般沉重。裁员这个词像一把无形的刀，悄无声息地划过我的职业生涯。离心考虑到目前航空业的实际情况，公司决定进行结构性调整。人事主管的声音很轻，却在我耳边如同惊雷。他避开我的眼神，继续说道：这是你的最后一次任务安排，飞往台湾桃园国际机场之后，请到行政部门办理离职手续。最后一次，最后一班，这些词语在我脑海中回荡，如同一首悲伤的挽歌。我记得8年前入职时，公司领导意气风发地告诉我们，我们正处于中国民航业最辉煌的时代，未来将飞向世界的每一个角落。那时候，首都机场的候机大厅人流如织，行李传送带上的箱包首尾相连，登机口外排起长龙。我们曾经忙得连喝口水的时间都没有，却也因此感到充实而骄傲。如今那些熙熙攘攘的场景已经成为记忆中的幻影，首都机场变得空旷而冷清，许多登机口被封闭，商店的卷帘门紧闭，就连航班显示屏上的信息也变得稀疏。疫情之后，我们都期待着复苏的那一天，却不曾想到，等来的竟是一张离职通知单。春日的阳光透过办公室的玻璃窗，洒在地板上，形成一个个明亮的方格。我机械地收拾着自己的物品，8年来的回忆如走马灯般在脑海中闪过。第一次直飞时的紧张，第一次处理乘客纠纷时的手足无措，第一次收到乘客感谢信的喜悦。这些碎片般的记忆，此刻却让我鼻头发酸。临行明天早上8点 AM 用2347航班，请准时到岗。调度员的声音将我拉回现实，我深吸一口气，强压下心中的情绪，轻声回答：是，我会的。这将是我作为空乘的最后一班航班，从北京飞往台湾桃园。也许这也是我与蓝天的最后一次约会。凌晨4点半，我早早地来到了首都机场。清晨的机场格外安静，偌大的航站楼显得空荡荡的。曾记24小时营业的咖啡店，如今只在特定时段开放。大部分商铺的门前都拉着金属栅栏，仿佛是一座沉睡的城市。我站在空无一人的值机柜台前，看着那些被贴上暂停使用标签的自助值机设备，心中泛起一阵苦涩。不久前，这里还排着长队，工作人员忙得不可开交，而现在只有寥寥几名旅客在大厅中踱步，他们的脚步声在空旷的空间里回荡，显得格外孤独。林星，你来得真早。同事小张拖着行李箱走了过来，脸上挂着勉强的笑容。我知道他也收到了裁员通知，最后一班了，总想着认真些。我调整了一下制服领口，努力保持专业的态度。听说这次就20几个乘客，多是台商和留学生。小张压低声音说道，现在出境旅行真成了奢侈品，20几个乘客，一架能容纳200多人的客机，只有1/10的座位会被坐满，这样的航班还能支撑多久？登机前的准备工作依旧按部就班，尽管人手已经减少了不少。我检查每一个座位的安全带，确保每个氧气面罩都处于正常状态。这些动作我已经重复了无数次，早已成为肌肉记忆。但今天我做的比往常更加仔细，也许是因为知道这是最后一次了。乘客们陆续登机，
正如小张所说，大多是商务人士和留学生，他们中的一些人看起来疲惫而焦虑，另一些则带着解脱般的表情。我接过一位老先生递来的登机牌，轻声道：“欢迎登机，祝您旅途愉快。”老先生抬头看了我一眼，似乎想说什么，最终只是点了点头，径直走向了自己的座位。当飞机缓缓推离登机桥滑向跑道时，我通过舷窗向外望去，曾经繁忙的首都机场，如今只有稀稀落落的几架飞机停在远处，导航灯在清晨的薄雾中闪烁，宛如迷失在大海中的灯塔。起飞的那一刻，我的心跟着飞机一起腾空而起。飞机爬升到平飞高度后，我开始了例行的服务工作。由于乘客稀少，整个过程比往常轻松许多，却也因此更加凸显出机舱的空大。林姐，你听说了吗？隔壁春秋航空又停飞了3条国际航线。小张一边整理餐车，一边小声对我说。我叹了口气，是啊，现在哪家航空公司不是在苦撑？你之后有什么打算？他犹豫了一下，还是问出了这个我最不想面对的问题。还没想好，我敷衍的回答，转身去为乘客倒水。事实上，我的朋友圈里已经充斥着各种转行的消息，有人去考公务员，有人开网店卖化妆品，还有人回老家接手家族生意。曾经我们引以为傲的专业技能，如今却似乎变得一文不值。天空不再是我们的舞台，我们被迫回到地面，重新学习如何行走。飞行的3个小时里，我的思绪不断在过去和未来之间徘徊。窗外的云层变幻无常，阳光时隐时现，如同我此刻摇摆不定的心情。终于广播中传来机长的声音：“女士们、先生们，我们即将抵达台湾桃园国际机场，当地天气晴朗，气温24度，请系好安全带。”我站在窗边，看着飞机缓缓下降，远处的桃园国际机场渐渐清晰起来，而我的心情却愈发复杂。当飞机轮胎触地的那一刻，一种奇怪的感觉涌上心头。我还没准备好与天空告别，却已经到了分别的时刻。桃园机场的入境流程出乎意料的顺畅，不到半小时，我们便完成了所有手续，走出入境大厅。眼前的景象让我猛然站住了脚步。灯火通明的候机厅里，人群如潮水般涌动，服务员脸上挂着真诚的笑容，商铺整洁明亮，就连儿童游乐区都传来阵阵欢声笑语。这一切与我几小时前在北京首都机场所见的荒凉形成了强烈的对比。我恍惚间想起了过去8年里我亲眼目睹的种种场景，那些悄无声息的变化，如今看来，每一个都是民航业衰退的伤痕。第一个伤痕出现在南昌机场。去年冬天，我在那里短暂停留。当我想为一位带着婴儿的乘客寻找母婴室时，发现那里早已变成了临时储物间，里面堆满了卷纸旧制服和废弃的灯箱。我询问工作人员，得到的回答是很少有人需要了，与其空着，不如物尽其用。第二个伤痕来自武汉国际机场，曾经繁忙的国际值机柜台被封闭起来，柜台外贴着暂停开放的告示。一位老员工告诉我，大部分国际柜台的工作人员已经被调去做清洁工作，至少清洁工作还有需求。第3个伤痕发生在郑州机场，机场内曾经热闹的书店变成了快递代收点，店主无奈地说，没人再买旅行书了，倒是有不少人来问有没有寄菜刀的盒子。第4个伤痕是西洋航站楼的咖啡店，老板说生意太冷清，干脆转型卖起了老冰棍，3根10元贴着扫码自取的2维码，至少冰棍不会过期。他苦笑着说，咖啡豆放久了就浪费了。第5个伤痕出现在杭州东站的地下商场。一个凌晨，我看到一位美甲技师睡在广告灯箱下，把收银机当枕头，整夜守着空无一人的店铺。他告诉我，生意太差了，但房租却一分不少，只能住在店里省下住宿费。第6个伤痕是合肥某停用的航站楼，它被出租给了一家婚纱摄影公司，外面大字写着梦想起飞，
成为了最大的反讽。新人们在废弃的登机口前拍照，仿佛在向一个不再存在的未来告别。第7个伤痕，来自兰州机场的麦当劳，他们只在早上营业3个小时，员工抱怨到中午没人，连汉堡都不进货了。再这样下去，可能连早上也不开了。第8个伤痕，是广州某航空公司，他们成立了内部直播团队，空姐们在镜头前展示护肤品，一边喊着起飞妆容起飞人生，一边担心着下个月的工资能否按时发放。第9个伤痕，出现在福州机场的停车场，一排排布满灰尘的僵尸车静静地停在那里，有些已经3个月没有人开动，留下了过期的年检标志。保安告诉我，这些车都是租车公司的，因为生意惨淡，无力维护，只能任其在停车场里落灰。第10个伤痕，是天津机场的便利店，他们实行扫码进门的制度。店员解释说，这既是怕小偷，更是怕无人问津，一天进店不超过20人。他说有时候我甚至希望来个小偷，至少能打破这沉闷的气氛。第11个伤痕，藏在我的朋友圈里，曾经的同事们陆续辞职，有人考编制，有人开网店，有人当保险员，还有人干脆回老家种地。他们的朋友圈从分享各国美景变成了晒土地收成，从机场自拍变成了直播带货。第12个伤痕，就在我此刻直飞的航班上，乘客中几乎没有大陆游客，多是台商与学者。出境旅行已经成为了普通人无法承担的奢侈。这12个伤痕如同12道闪电，劈开了我对未来的幻想。我曾经以为这些只是暂时的困难，很快就会好转。然而，站在桃园机场熙熙攘攘的大厅里，我才猛然意识到，或许问题比我想象的要严重得多。我慢慢地走在桃园机场的候机大厅里，每一步都像是在一个陌生而又熟悉的世界里探索这里的景象，让我想起了疫情前的首都机场，那时的繁忙与活力，如今却成了遥远的记忆。桃园机场的灯光明亮，广播清晰，人流络绎不绝，服务人员站姿笔挺，眼神有光，每一个免税店都开着门，柜姐热情有礼。我听到他们用中文、英文、日文，甚至是韩文招呼着不同的顾客。咖啡店里座无虚席，旅客们交谈热烈，有几个孩子在店角边画画，笑声不时传来。安检通道秩序井然，却效率极高，没有人大声咆哮，也没有慌乱的推搡。我走进洗手间，惊讶地发现墙上贴着阿姨你好，辛苦了的小贴纸，地面一尘不染，镜子擦拭的清亮如新。这一切都让我感到既熟悉又陌生。熟悉是因为这正是我记忆中大陆机场曾经的样子，陌生是因为如今的大陆机场早已变得冷清荒凉。我走到一家奶茶店前，随手点了一杯，柜台后是一位带着口音的年轻服务员，他一边冲泡一边笑着问我，你是从大陆来的吧？欢迎来台湾。这一句普通的不能再普通的问候，却让我鼻子一酸。我想起了北京机场那些空荡荡的柜台和那些疲惫不堪的服务人员，他们多久没有露出这样真诚的笑容了？是的，我努力保持着微笑。今天是我第一次来台湾。哇，那真的很棒呢。服务员将奶茶递给我，希望你喜欢我们这里。我接过奶茶，走到窗边的座位上坐下，透过大玻璃窗，我可以看到跑道上飞机起降频繁，工作人员配合默契。机场大屏幕上滚动着航班资讯，显示出前往新加坡、东京、曼谷的航班几乎都满员。我突然明白，台湾不是没有经历疫情，而是恢复得更好更快。更重要的是，它的民生还活着，经济还跳动着，机场依然充满了烟火气与人情味。台湾的机场好像回到了我们大陆机场最鼎盛的那几年。我心里这样想，却又立刻意识到，这不是回到过去，这是他们已经继续向前走了，而我们却停在了原地。一位老人坐在我旁边的座位上，手里拿着一份报纸，他似乎注意到了我的目光，
友善地问道：“小姐是大陆来的吗？”我点点头，是的，我是空姐，今天直飞了北京到桃园的航班。哎，辛苦了。老人微笑着说，我女儿也在航空公司工作，不过是在地面部门。她常说现在航空业很难做。是啊，我苦笑了一下。今天这趟航班只有20几位乘客。老人点点头，似乎理解了什么。经济不好的时候，旅游业总是首当其冲。不过没关系，总会好起来的。我不知道该如何回应，只能保持沉默。老人看了看手表，起身道别。我女儿来接我了，祝你在台湾有个愉快的停留。目送老人离开后，我继续观察着机场的一切。我拿出手机，开始录制视频，轻声对镜头说：“这里不是豪华的地方，但你能感受到每一个服务人员、每一个店铺、每一位旅客都在为生活认真努力。台湾经济或许没有那么浮夸，但它真实的流动着，令人安心。”我停顿了一下，继续说道：“相比之下，我们那边空空如也，连机场咖啡店都撑不下去。台湾机场热闹到让我想哭，不是因为我羡慕，是因为我们本来也可以做到的。”录完视频，我收起手机，向通关口走去。站在通关口前，我最后一次回头，看着熙熙攘攘的人群，轻声喃喃：“人都不是负担，是希望呀。”这一刻，我再也控制不住自己的情绪，泪水夺眶而出。我在桃园机场停留的时间很短，但却足以让我看清两岸的现实差距。当我登上返程的飞机时，心情比来时更加复杂。机舱内依旧空荡，乘客稀少，我机械地完成着例行工作，微笑着为乘客递上饮料，介绍安全须知，检查安全带是否系好。但我的心思早已飞到了九霄云外。飞机起飞后，我找了个安静的角落，再次拿出手机开始录制视频。这一次我没有刻意压抑自己的情绪。我叫林晴，今年30岁，从事空乘工作8年了。今天是我职业生涯的最后一班航班，从北京到桃园，再从桃园回到北京。我深吸一口气，继续说道：“我曾为蓝天拼命8年。最后才明白，飞机不是飞不动，是没人有力气坐了。”在台湾机场，像人的心脏还在跳，而我们像是等心跳停止的人。录到这里，我不得不停下来，因为泪水已经模糊了我的视线。我用手背擦了擦眼泪，强迫自己冷静下来。你知道吗？我见过南昌机场的母婴室变成临时储物间，武汉国际直机柜台尘封，郑州机场书店变成快递代收点，西洋航站楼咖啡店老板卖起老冰棍。这些事情，每一件都像一根刺扎在我心里。我的声音开始颤抖。我们曾经有那么多梦想，我们想飞遍世界每一个角落，现在梦想一个个破灭，航线一条条停飞，同事一个个离职。我不知道，我们还能等到好转的那一天吗？录完这段视频，我关掉手机，靠在座椅上闭目养神。飞机在云层中穿行，窗外的阳光照射进来，温暖而刺眼。林姐，你还好吗？小张走过来，递给我一杯水。我勉强笑了笑，没事，可能有点累了。小张坐在我身边，轻声说：“你知道吗？我一个朋友转行做老师，他说很怀念飞行的日子，但至少现在生活稳定了。”挺好的。我敷衍的回答。林姐，你真的有想过转行做什么吗？小张追问道。我摇了摇头，说实话，我不知道，除了飞行，我好像什么都不会。小张拍了拍我的肩膀，不会的，你那么优秀，一定能找到新的方向。飞机开始下降，我们各自回到岗位准备降落。当飞机轮胎触地的那一刻，我明确地感受到，一个时代结束了，而新的时代还未开始。下机后，我和同事们一起走向员工通道，途中我们遇到了公司的李经理，他看上去憔悴了不少，眼睛下挂着深深的黑眼圈。离行下班了，他点头致意。是的，李经理。我顿了顿，鼓起勇气问道：“经理，你觉得公司还能撑多久？”李经理愣了一下，随即苦笑道：“实话实说，
很难说，我们都在努力，但市场环境太差了。我今天去了桃园机场，我说那里还是很热闹。是啊，听说台湾的航空业恢复得不错。李经理点点头，他们有自己的优势吧？不，我不这么认为。我突然忍不住了，声音提高了几分。他们只是没有放弃，还在努力，而我们呢？我们太容易认命了。李经理显得有些尴尬，但他没有反驳。最后他只是说了句注意休息，便匆匆离开了。我独自一人走出机场，站在出租车排队处。首都机场的夜晚依旧安静的可怕，偌大的停车场只有零星几辆车，出租车司机们百无聊赖地靠在车上玩手机。去哪里？上车后司机问道。朝阳区建国路。我报出了自己家的地址。从机场回来，司机从后视镜看了我一眼，是空姐吧？我简短的回答。现在坐飞机的人少了，你们空姐日子也不好过吧？司机健谈地说。我一个亲戚也是做航空的，去年被裁了，现在开网约车。我没有接话，只是看着窗外飞速后退的景色。其实吧，司机自顾自地继续说，现在哪行都不好做。我开了15年出租车，从来没见过这么惨的日子。以前机场生意多好啊，现在倒好，等半天等不到一个客人。回到家，我躺在床上辗转反侧，难以入眠。我拿出手机翻看今天录制的视频，心中五味杂陈。或许是出于冲动，我点开了朋友圈，将视频上传了。上去配文写道：我的最后一班航班，见证一个时代的结束。发送后，我关掉手机，闭上眼睛，但我知道，明天醒来将面临一个全新的世界，一个没有蓝天的世界。我不知道未来会怎样，但至少我亲眼见证了这个时代的变迁，并用我的方式记录下了这段历史。飞机不是坏了，是没人坐了。这句话将会成为我这段职业生涯的墓志铭。我叫林晴，今年30岁，来自北京。曾经我是一名空姐，如今我只是众多失业者中的一员。但我相信，总有一天，天空会重新变得繁忙，机场会重新变得喧嚣，而我们也会找到新的方向，不是吗？